周三，日本滨松市远州滨的海滩上突然出现了一个橙黄色的球形物，直径足有1米5，初步判断为铁质，上面的深棕色被推测是铁锈。接到居民报警后，各方人士都不知道这个圆滚滚的家伙是什么。专家穿上防护服，使用 X 光检测后，唯一能确定的是这个神秘球是中空的，不含炸药，对人类似乎没有威胁。一名当地居民表示，大球极重，他使尽浑身力气也没能挪动一丝一毫。有人从大球表面两个凸起的把手上猜测，这是一个系舶浮标，用来固定船舶。也有人猜测这是来自朝鲜或者中国的间谍设备，还有人认为这是外星飞碟的零部件。新唐人电视台记者任浩综合报道。